11月15日，有网友晒出演员鸭蛋的直播花絮，视频中鸭蛋身穿白色连帽卫衣淡妆出镜，装扮十分休闲，他与一旁的网红主播对唱经典情歌，唱功精湛。但是令人无法忽视的是，鸭蛋比以往亮相时胖了许多，侧面看面部也肉嘟嘟的，肚大如螺尤为明显。期间他曾来回走动，衣衫下的大肚完全藏不住，评论区网友们都惊呼鸭蛋怀孕了。在鸭蛋近期发布的视频中也能看出她疑似怀孕，同样是白色宽松卫衣，鸭蛋在做舞蹈动作时衣物的褶皱可明显看出她的腹部隆起，双腿则较为纤细。五月某次直播时就有粉丝询问她是否怀孕，鸭蛋曾矢口否认，如今却肉眼可见的圆润起来。鸭蛋久未出现在荧幕，除了胖了些外变化不大。